李寻县新自己幸福多肉米提的第二天，今天是10月20号，明天就是奥地利。现在来到奥地利的哈尔斯斯米特，来看一下前面这边的风景，哇，湖光之美，还有天鹅，哇 ，Swan，天鹅湖就在你里面。哇，我刚刚有刚好他在那里，然后整个景进去，好漂亮，多了天鹅就很美。它是那个大自然中点缀的色彩。